因为打呼被老婆叫去隔壁床睡是什么情况？就是睡到一半，然后突然我老婆一直在我旁边咬我，我想说什么事，她就说太吵了，然后我说好，然后我就继续睡，不知道睡了多久，又再被咬醒了，又说太吵了，对啊，然后隔天她还有录影片，她给我看影片，真的很大声这样子。老婆因为你打呼试过什么奇招？她一开始买那种橡皮的小的耳塞，然后塞起来，但是她说还是听得到，然后后来买那种耳罩式的，但是那个耳罩式的就是变成它就不能侧睡，它就是只能这样正躺，然后最后是我睡，突然我老婆不见了，她跑去隔壁房睡觉，所以我后来是想说，那与其这样，我干脆我这一开始直接去隔壁睡这样子。戴养生牙套最大的改善。不会吵到他，然后他也不用把我叫醒了。就是说，早就叫你去解决这个问题，然后就是我一直不去，这样子可以一起睡多好，这样子。